杨洋在微博晒出4宫格在户外的照片，身穿白衬衫，侧面线条极好。9月25日，杨洋在微博分享了一张4宫格在户外的照片，并配文：“我突然出现了。”照片中，他身穿白衬衫，靠在栏杆上，凝视着远方，侧脸线条非常好。胡同是如何让赵露思成为居委会主任的？作为国内第一部以女居委会主任为主线描写党的基层干部工作生活的电视剧《胡同》，讲述了3代女居委会主任扎根草丛的故事。根植于历经时代变迁的老北京胡同，奉献群众，带领人民一步步走向幸福美好生活的故事。该剧共分3章，第1章已在 CCTV8 黄金、芒果 TV、腾讯视频收官。该剧以北京风味为主。第1章由赵露思、侯明昊主演，配角有唐曾、周贤欣、方方斌、迟帅、张浩月等。接下来的章节中，除了蔡文静、关晓彤，还有表演者如吴刚、刘佳、刘欢、吴刚、陈进、钱波、吴彦姝。傅宁导演也是该剧的编剧和导演，在写剧本的阶段，导演的思想也融入了很多地方。采访中，他告诉记者，作为文艺工作者，我觉得我们有义务宣传党的基层干部，让老百姓了解社区居委会工作人员的酸甜苦辣。电视剧的形式可以引起共鸣，获得更多的理解。电视节目中展示的只是居委会的日常皮毛。傅宁在采访中表示，居委会是中国共产党从解放初期就从群众中逐步建立和完善的基层组织。它是一个致力于为普通人服务的组织。从家庭纠纷到抓捕逃跑，再到科技管理等，它从未缺席。现在居委会成员的文化水平越来越高，已经成为大学生就业的首选行业之一。同时，做好京市题材，讲好北京故事，聚焦新时代，聚焦新北京，也是创作者的另一个目标。胡同是北京的城市脉络，是京市文化的精髓。创作这个节目的初衷是什么？傅宁，我拍的剧90%都是自己写的。这一直是我的创作习惯。说到这部剧，我的初衷是从一个基层党员的角度来写一个中国共产党的故事。写居委会主任的最大机会就是我奶奶是建国第1任居委会主任，她一生在居委会工作，是一名积极分子，居委会主任。我和祖母一起长大，每天看着她努力工作。我一直想把它记录下来，反映在我的影视作品中。问：在前期调研工作中，有哪些关于居委会变动的真实事件给您留下了深刻印象？傅宁，我提前做了很多采访，最大的感受是，新时代的居委会普遍比我祖母的居委会年轻。1970、1980年代，叔叔阿姨和祖母同龄的老男女，每天坐在家里开会，上街解决邻居的问题和纠纷。每逢国庆、5月1日等重要节日，他们都会搬个马扎或小板凳，在胡同里站岗，给我留下了深刻的印象。但是现在居委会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它变得更年轻，受教育程度更高。在居委会工作的大学生和研究生很多都是经过多次筛选才被正式录取的。每年，老百姓都会对自己的工作情况进行打分，更加正规化和系统化。基层工人的底薪虽然不高，但比我奶奶的要好很多。我的祖母没有工资，只有一些生活津贴。问：70多年来居委会为何选择3章叙事方式？傅宁，北京居委会整个成长过程的倒计时是巨大的，跨越70多年。选择了哪些节点来代表这个过程？我只是想到了新中国的成立、改革开放和当前的新时代。可以说涵盖了国家站起来、富起来、强起来的3个阶段，代表着我国经过几次大变革后的解放。所以我选择在这3个时间点上，居委会基层工作人员参与国家重大发展改革，发挥了承上启下的作用。问：在您看来，最让您印象深刻的基层党员干部的精神面貌是什么？傅宁，我接触过大量居委会工作人员，最让我印象深刻的是他们的无私奉献。不是很多钱，而是每天的工作量很大。清官难断家务，邻里父母最难处理短板，因为没有标准。但是小冲突如果处理不好，很容易导致大问题。
要求基层居委会工作人员一次次深入基层，咬紧牙关，耐心细致的工作，努力化解矛盾。我看到他们都累了，他们只是去上班，没有下班。但这些人并没有抱怨，他们只是责备自己没有处理好冲突。我觉得他们真的很棒，他们用爱来帮助人们解决问题。Q 如何通过细节体现基层居委会工作人员的敬业精神和敬业精神？傅宁，在电视剧中，我们展示的都是皮草，尽可能的再现他们生活的常态。第3章下大雨时，居委会全体工作人员出动，帮助群众挖水、调动车辆。这些只是工作的一小部分，与他们在现实生活中所做的大量工作相比微不足道。我们尽最大努力重建这些伟大的社区工作者的状态，但只是触及了表面。经纬胡同记录了老艺术家对非物质文化遗产的传承。故事中的人物主要是作为居委会主任的3代女性，她们世代相生，相得益彰。1950年代，以田枣为代表的劳动人民在党的领导下挺身而出，抓奸扫盲。1980年代，改革开放大潮下，女儿小敏带领失业青年致富，摆摊出租商场。林月接过前辈的红旗，拆除违章建筑。抓住网络欺诈，与祖国一起站在世界面前，3代女性共同见证祖国的强大，精心打磨事件的层次和密度，其有兴趣点，一切都有依据。各个年龄段的观众都能有同感、有代入感和熟悉感。在展开事件的同时，通过同一场景在不同时期的变化，也展现了人们生活和精神面貌的巨大变化。该剧跨越3个10年，环境场景繁多复杂。从为到服务到演员的2次创作，要尽可能还原时代感，让观众有代入感。Q 剧中老北京的地域文化很浓，写剧本和拍剧本要注意什么？傅宁，我拍过很多京剧胡同戏，我深有体会。表达京剧最重要的是再现北京文化，表达文化的传承。在剧中，我呈现了很多老北京小吃，包括刀切面、炖炖、炒肝、炖馄饨。现在请来做老北京小吃的大厨们现场制作，他们自带食材，而且都是正宗的。尤其是做馄饨的老头，一只手1秒钟能做出多少个馄饨？所以你看的时候会觉得很丰富、很生动，因为不是临时演员演的，很真实。我们再现了天桥的工匠、空竹、外国电影、杂耍、翻跟头、摔跤、相声、杂技、双簧等，还有腹语。这些大师是我们通过北京市东城区、西城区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中心、北京市民间美术家协会邀请到的非物质文化遗产传承人进行现场表演，展示他们的绝技。演奏双簧的老艺人，80、90后一生都在做曲艺，包括那些在胡同中扮演过他们的老鼓手，我觉得这是我的荣幸。Q， 你觉得赵露思和侯明昊主演的第1章怎么样？第2章蔡文静、刘欢主演，第3章关晓彤、林毅主演，和几位小明星合作感觉如何？傅宁，演员方面，3代导演选得很仔细。露丝是因为我以前看过她的很多电影，我觉得她很有气场，给我留下了很多印象。她最大的特点是表演能给观众一种强烈的代入感，能瞬间带你进入角色。文静是她这个时代最好的女演员之一。她的形象和气质符合1980年代的审美标准，理性而知性，在第2阶段得到了很好的诠释。北京姑娘小童曾在什刹海工作，合作非常愉快。她的嘴是邻家女孩，小居委会主任林月的形象为邻居们小心翼翼的办事。小童演戏的时候跟我说不用背台词，张嘴就来，很活泼很亲切。侯明昊本人是北京的孩子，也是北京大院的孩子。他有军人的气质，是个善良正直的北京孩子。他把握好人物的尺度和比例，把铁丹的好感和天造的人物关系处理得很好。舒服，这是我们第2次合作了。刘欢是一个很有气质的演员。林卫东的演技并不轻松，他有很多面子，要演到40、50岁。刘欢很好地满足了我对他的要求，他在很多地方都让我感到惊讶。林毅是个好孩子，阳光帅气，海归知识分子。他愿意全身心投入到居委会的办公开工作中，而且做得很好。他
他们向大家展示了年轻人对居委会和人民的奉献精神。我们会感谢这种奉献精神。